观世界，评论古今。我们关心过去一周，也关注未来一年。欢迎收看《时评天下》，观众朋友，全球化在美国版、英国版之外，还有中国版，三版之间有何异同？金砖机制的诞生是偶然，但它的发展却是必然。短短15年，已成为了全球最有活力和潜力的国际组织，其中的逻辑与奥秘为何？为了对付中国，美国不惜自攻，这话是什么意思？中国的改革开放在转轨、接轨、合轨之后，还有一个什么轨？视频天下关注天下，首先事关世界。在俄乌战争、中东冲突以及西太平洋紧张形势还在持续的情况之下，最近终于是迎来了一个充满正能量的新闻。金砖国家领导人峰会上个星期在俄罗斯喀山举行，包括成员10国在内，共有33个国家元首及领导人和6个国际组织代表参加。这次峰会是俄乌战争开打以及俄罗斯被美国制裁以来，俄国所举办最大规模的元首集会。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主旨演讲中为金砖组织的定位提出了5个期许，也就是和平、创新、绿色、公正及人文金砖。2009年诞生的金砖组织成立至今才15年，但已经成为了全球瞩目的焦点。提出申请希望加入成为新成员的国家已经将近30个。如何来解读这样的现象？中国在其中又起到了怎样的关键作用？而美国显然并不乐见金砖的出现、发展与壮大，又是为什么呢？中美在这个领域的交锋折射出了中国什么样的战略思维与布局？石先生，您对此有什么样的观察与分析？上个礼拜啊，我就提出了一个由中国历史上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叫做大争之势啊。大争之势呢，另外一个潜台词的含义就是一个乱世，就是乱的意思啊。为什么会乱呢？主要是因为旧时代的一个旧秩序呢，已经在松了啊，已经在这个解体了，但是新秩序呢还没有成熟或者还没出来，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各国之间呢就没有规矩了啊，尤其大国之间互相斗智斗力啊，因此世界上就显得比较纷乱啊。当前的这几年来这个全球形势，我觉得就非常接近这个所谓大争之势的概念。确实啊，现在就很贴近呢当前的现象与形势了，中美两强之争，但具体来说争的主要是什么呢？大争之势呢，基本上就互相在争啊，斗智斗力啊。那么中国跟美国到底在争什么呢？什么都争啊。我以前讲过一句话，叫全球一盘棋，中美大博弈，在全球范围之内所有东西都争啊，从经济的、科技的、军事的、太空的，无所不争啊。那么就以眼前这个例子，你刚前面提到的最近一条最重要的新闻就是金砖啊，对吧？金砖在这方面啊，中国跟美国也在互相的较劲，非常的明显。没错，听说这次由俄罗斯主办的金砖国家峰会，美国就对不少有意参加的国家来施压，希望他们不要参加或至少降低参加的层级，但看起来效果似乎有限。我们看很多新闻里面都透露出这种感觉，有的国家本来说要参加的，有的国家本来说要登记加入的，那么后来都变卦了啊。但是即便如此，我们可以看到这次参加的国家，总共有33个，而且有20多国家的元首都参加了，是吧？另外呢，最重要的就在这个在目前这样一个形势下呢，就是排队希望能够登记，希望能够加入啊这个金砖组织的据说还有将近30个。可以看得清楚啊，成立才15年，这么一个短短的一个时间的一个国际组织啊，说明它的号召力、它的影响力已经相当不一般了。正想问您这个问题啊，为什么呢会有这样的罕见金砖现象？而金砖为何如此之热呢？这个问题呢，可以分两个角度来谈啊，就是它的诞生啊，我觉得是相当偶然的啊，但它的发展跟茁壮呢，我觉得却是一个必然的啊。我们先谈这个诞生，我现在很多人都听过这个故事啊。金砖这个国家呢，是真的是非常非常奇怪就出现的一个组织。2001年啊，这个高盛有一个这个很著名的一个投资分析师叫欧尼尔，那么他的工作呢是专门研究各国之间投资的机会啊，撰写投资报告给那些投资者做参考的。那么有一天他无意中发现啊，有世界上有几个国家啊非常有潜力啊，一个就是中国，一个印度啊，还有俄罗斯，还有一个巴西。这4国家呢啊，这英文名字啊头一个字母拼起来正好变成 BRIC， 念起来就像这个英文里面那个砖块的那个感觉啊，因此BRICS 就出来了啊，因为是4个后面加一个小 S， 那就这么诞生了。
当时没有人当回事儿啊，结果经过几年以后，2006年，这四国家呢，在这个外交部长在联合碰头啊，大家觉得好像可以谈一点东西吧，是吧？大家觉得很好啊，于是在研究研究，又过了三年，2009年，四个国家的领导人终于在俄罗斯举行了第一次金砖峰会，所以到现在为止正好15年，所以这个完全是一个出自一个偶然的情况。那么2009年成立之后，过两年，中国又建议啊，我们把后面那个 S 啊，把它放大啊，干脆把南非具有代表性的南非洲的一个国家也把它加进来，大家都觉得很好，于是就变成 BRICS， 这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金砖。然后在去年呢，又把它扩员，又增加了5个，现在变成10个啊，将来还可能再进一步扩大。听起来还真是典型的无心插柳柳成荫啊，为何会如此？这其中发展壮大的原委以及逻辑又是什么呢？没错，当初呢是假戏真做啊，现在做出一个名堂出来。那么这个过程为什么会发展到今天，变成全世界不得不瞩目，甚至美国都有点吃味的那种这么一个情况呢？我觉得有三个效应啊。第一个效应是南方国家的效应。我们讲南方国家呢，都是二战之后啊所提到的赤道以南那个相对来讲发展比较落后的国家，也就发展中国家吧。这发展中国家呢，在全球化之下通常是比较吃瘪的啊。这个发达国家通常会欺负他们，所以他们也想成立一个组织，但没有机会啊。世界主要的组织，比方像北约啦、NATO 啊，这个大北大相关的这些，通通是这个所谓啊，还有 G7 是吧？都是发达国家组织。这个南方国家好不容易成立了一个，我相信大家没听过，叫77国组织，大概唱不出什么戏来，对吧？那么今天终于有一个有几个国家带头了啊，这个对很多发展的国家来讲啊非常感兴趣，这是第一个效应，是吧？第二个就是美国效应。我们知道在全球化里面呢，美国呢基本上都是专门欺负弱者弱国家啊，比方我们经常提到的 SWIFT 啊，就是国际支付系统啊，动不动就拿这个来制裁别人当作一个工具啊，然后动不动就发动金融战，而且吃亏的往往都是被收割韭菜的通常是这个一些南方国家，所以他们也觉得希望能够有一个更好的一个躲避的一个方式，是吧？第二个效应啊，第三个效应最重要的是中国效应啊。我们知道中国本身就是发展中国家，所以它本身就是南方国家的一员啊，所以南方国家本来没有头的，现在出来一个头啊，而且中国作为一个头呢，相当负责任啊，尽可能帮助那些比较弱的国家，所以国家的形象也非常好。更重要的是，我们现在注意到美国呢，现在为了对付中国，不断在去全球化、逆全球化、反全球化。那么在这个情况之下，全世界全球化都受到很大挫折。那么中国呢，也觉得这不好啊，对中国、对全世界都不好。中国因此就希望能够给全球化创造一个新的空间啊。当然，金砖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切入点。所以，以上的三个效应合起来，就变成了今天的金砖气候。陈先生，你好像说到一个很重要的点呢，那就是美国作为一个全球霸主，但最近为他一国之力拼命在搞反全球化、去全球化、逆全球化这种做法，对他美国自己有利与否呢？我们不管他，但是对世界来说是肯定不利的。与此同时，中国确实在努力为全球提供一个新的全球化空间，比如说积极推动金砖体制。没错啊，就是你刚前面提到了啊，就是美国呢现在为了对付中国，把它原本主导全球化呢现在改这个破坏了啊，反全球化、逆全球化啊，甚至于这个就是破坏全球化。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呢，中国呢就努力的希望给这个全球化呢保留一点元气啊。那么金砖机制呢，这似乎有这么一个用意在啊。这是从消极角度来看，从积极角度来看的话，中国很希望从一个全面的啊，一个更大的一个格局角度，能够为全球化开创一个全新的一个空间。所以这么看来啊，中美两强在金砖组织上的截然不同态度，以及在全球化上截然不同的态度呢，也正好为21世纪这个大争之势啊，中美之所争提供了一个很好的注解。是的，所以你可以看到，中国跟美国在金砖机制上面互相在较劲儿啊，互相立场很显然不一样。在全球化上面，现在也是好像南辕北辙。那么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你可以看得出来啊，就是我接下来要讲的，中国似乎正在布一个局啊，为这个世局布一个大棋啊。我认为这个棋啊，最后发展下去的输赢呢，就可以决定中美在世纪大博弈中最后啊谁最后占到上风，谁最后啊被这个被败出局啊。所以这个影响非常深远。哦，您说的这个影响如此的巨大深远吗？这又该如何来理解呢？
这样看啊，就是我们刚刚讲，我们一直都这么讲，中国跟美国啊，这个从博弈啊到这个交锋啊，到这个从竞争到交锋到斗争啊，这么一个过程呢、啊，方向是一直在越来越激烈啊，但是呢，这个斗争的内容呢却在出现变化啊。一开始的时候，你说大概倒退个十年前，啊，双方互相斗来斗去的呢，我们可以看的都是国家的一些指标啊，比方像，经济方面呢 ，GDP 方面呢，贸易啊，科技啊，甚至于军事啊，第一个层次叫浅层次的啊，就是说一些国家的实力指标。那么再斗到这几年来，我们可以发现已经斗到中层次了啊，互相博弈的中层次了。中层是什么呢？就国家治理能力啊，就是你美国的治理能力如何，跟中国治理能力如何，现在已经开始在别苗头了啊。现在看到底谁比较更好。那么再接下去，那么很可能就进入到深层次的博弈跟交锋了，那就是国际治理能力了啊，因为两个都是大国嘛，啊，国际都跟他们有关嘛，啊，过去这个国际治理是你美国的，啊，将来就是美国搞不好，将来应该是不是由中国来，就会到这么一个层次。所以也就是说，决胜回合真的是关键中的关键了。那就是最近以来的形势，我的观察不知道对不对啊？中美之间的 PK 已经是经过了您刚刚说的表层或者是浅层，已经进入到了中层次的国家治理体制了。我觉得你观察得很对啊，因为那个浅层次的那些什么科技啊，什么经济啊，过去中国跟美国差距很大，现在差距越来越近啊，甚至已经拉平了，甚至在某些领域已经超过了，这已经都变成事实了，美国自己都不得不承认啊，所以这方面的大局已定。那么现在开始进入到中层次呢，刚刚讲国家治理能力啊，这个呢一进到这个层次呢，哎，这个就感到有点出人意料之外了。美国并不像一般人所想的那么优越啊，过去一般都想美国很棒很棒啊，而中国也不像一般人所想象那么差劲儿。确实，很多人相信，也包括美国人自己在内哦，已经开始发现美国体制其实并不如早先大家认为的优越，甚至是天下第一，而且呢问题还很多。一点没错啊，就几十年前、三十年前，那福山教授讲美国的体制天下第一啊，当时大家也都觉得讲得很对，有道理，很说服力。进入到新世纪之后，发现这句话不对了啊，美国问题越来越多，尤其现在看起来是随着时间，美国问题简直到了不可解的地步啊，这个有点出人意料之外，对吧？连福山教授自己不能否认。至于中国方面呢，啊。这个我们认为中国体制这个一般人没看到它好，但现在到目前为止呢，美国还是有很多曾经有偏见的人还是认为中国体制不好，没关系，无所谓，将来时间会证明一切的，到时候你美国还是不得不承认啊，其实中国体制相当优越的。难怪美国面对中国的快速崛起哦，这焦虑感是越来越强了。这个焦虑感还只是在浅层次跟中层次了，我告诉你，如果再进一步到我们刚刚讲的深层次，如果涉及到国际治理能力的话，我相信美国的焦虑感会更强了。我告诉你，这一般人到现在根本还没这感觉，只有少数人啊，少数的这个政治家、战略家啊，比方像美国的布林肯啊，这个国务卿啊，他我觉得还算是一个聪明人，他已经看到这个问题了。您讲的应该就是指他最近发表文章对于中国的批评哦，他批评中国改变了国际秩序，他的批评有道理吗？国际秩序是不是真的出现改变了？首先，国际秩序确实在改变啊，但是呢，我要进一步讲，国际秩序的改变有两个原因，一个是跟中国有关，一个是跟美国有关，啊，至于说跟美国有关的话呢，我讲了一句比较这个实在话，就是美国怎么叫有关呢？因为美国把他自己主导的本来是对美国自己有利、对全球有利、全球化给自攻了啊，给自己解决掉了。哦，这是什么意思呢？什么叫美国自攻了？我们都知道，这个二战以后的全球化呢，啊，这尤其以经济为主的、金融为主的，这基本上美国的不列颠森林体制，我们过去讲了很多次了啊。就1940年建立那套体制，啊，这个当时美国主导嘛，当然对美国最有利嘛，啊，但世界对世界各国基本上也是有利的，所以大家也都接受啊。所以这个对美国也有利，对全球也有利的这么一套体制，也已经搞了几十年了。但到了最近啊。这个美国为了对付中国，他发现中国呢啊，从全球化里面得到的便宜太多了啊，以至于中国现在追赶美国追得越来越近，甚至将来有一天会超过美国。美国现在就发现了啊，不能再让你得到你了啊，为了使你中国不能再从全球化里面得到好处，干脆我把全球化给废了啊，就我前面讲的叫做反全球化、去全球化、逆全球化。啊，从奥巴马到川普到这个拜登，一路就越来越严重，这不就叫自攻吗？就是把原来他自己本来非常好的一套武功啊，自己给废掉了。所以这个呢，啊，不能说这个全球化今天到了今天这个地步呢，很遗憾啊，是一部分这个一部分是美国自攻的结果。
明白了，当今全球秩序呢正在出现巨大变化，原因之一呢竟然是美国自己一手造成。但美国之外，相当程度上也跟中国是有关的。这又该如何理解？中国有哪些作为？中国的动机又是什么？为什么会说我们中国现在正在布局一盘视觉大棋？精彩分析，马上进入奇论古今。美国为了对付中国，不惜把自己一手主导构建，而且对美国自己也有利的全球化全盘砸烂。美国认为中国从全球化中得到太多好处，但与此同时，中国却在走自己的路，布自己的局。这一盘牵动着中美世纪交锋的大棋要怎么来看？深深，中国是怎么想怎么做的呢？我觉得中国怎么想怎么做呢？其实很简单，中国一路过来想的做的基本上就是改革开放啊。我们知道1978年之前，中国曾经走了一条进入到一个发展的误区啊，所以那条走不下去了。所以到1978年十一届三中全会啊之后，邓小平做了改革开放的一个决定。这个改革开放一路走过来，走着走着，走出一条活路出来，走出一条生路出来，是吧？摸着石头过河，摸过河了啊。也正因为如此，摸过河了以后，走到现在就发现到中国跟全球化跟也接上轨了啊，这个是当初没有办法想象到的。而整个过程呢，就从改革开放到中国走跟全球化接轨，我觉得大概经过了几个阶段，我认为是四个阶段啊。第一个阶段叫做转轨啊，第二个阶段叫接轨，第三个阶段叫做合轨，那么最后一个阶段现在正在进行中叫做铺轨，是经过这个四个阶段，中国一路走过来，终于走上了跟全球化完全接上的这么一个状态。这听起来很有意思，是不是可以详细的来为我们说明一下？很容易理解啊，就是首先呢，我们刚讲1978年前，中国那条路走不下去了，中共十一届三中全会啊，邓小平决定改革开放。当时决定改革开放是把过去30年就是1978年之前的全面的这个计划经济、公有体制把它转变为这个市场经济，转变为混合所有制，然后从闭关锁国这个打开大门跟国际设法互动。那么这个当然就是发展路线跟体制的转变嘛。这个就叫做转轨啊，所以1978年中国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决定，就把过去走的一条路线转变啊，转变朝这个全球大多数国家在走的那个方向再转过去，是这么一个过程。所以转轨这个概念用得好，确实是呢发展路线和轨道的一个转换，而这一转换经济就大有起色。那之后呢？之后呢，就是你刚讲的大有起色之后呢，中国后来发现到越来越有信心了。经过了10-20年发现到中国似乎应该更多的跟到国际上去展展手脚，就像我们以前讲这个易经里面讲潜龙勿用之后到现龙在田了中国也希望能够出去展展这个自己的这个功夫了。所以呢，就2001年在各方面因缘凑合之下，中国加入世贸组织。我们叫世贸组织就是一个世界上的市场经济的组织，所以中国加入了以后，就等于把中国本身的经济体制跟全球市场经济体制正式的完全接上去了，就叫接轨。这个比喻也很贴切哦，中国轨道跟世界的轨道充分衔接，所以是接轨。那这是第二个阶段，接下来第三个阶段为什么叫做合轨呢？是在这个接轨那个时候呢，基本上我们都可以看到，中国当时呢基本上为了这个发展自己经济，为了创汇，更多的是重视出口啊，相对的是这个控制这个进口啊，因为那个时候外汇有限嘛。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中国利用自己本身的这个资源的优势啊，这个土地啊，劳动力优势，结合进口来的这个所谓的这个零件啊，半成品还有技术啊，管理啊，人才等等，结合出去，然后创造最有竞争产品，就是出口。所以中国变成一个出口大国啊，创造很多外汇，也创造很多就业机会，增加很多收入。但这个过程到一定阶段之后呢，实际上就必须要转变了，因为你不能不重视进口啊，进口也很重要啊，进口对于这个生产力的这个提高，对于民生这个生活水平要求的提高都很重要。所以中国在2019年就开始重视进口了来了一个进口博览会啊。换句话说，中国不但重视出口，也重视进口，这个呢就等于完全跟全世界市场经济完全契合了完全契合了，所以叫做合轨。听起来很有道理哦，真的是一步步来循序渐进，这是不是也代表中国的全球化的一个完整的进程呢？
对的，中国这个全球化这个完整的进程呢，其实呢，是无意中啊走出来的一条这个路，就摸着石头摸出来的。我们都知道，1978年之前，中国根本跟全球化毫不相干的啊。我相信绝大中国人没听过什么全球化的概念啊。但是呢，从1978年改革开放之后呢，一路走过来，包括刚才的转轨、接轨、合轨之后呢，中国不但本身变成一个市场经济大国，而且跟全球的市场经济呢结合在一起了。跟美国主导的二战之后的市场经济啊，全球化接轨接到一道了啊，合轨合到一道了。可是就在这个时候，就像刚刚讲的，因为中国崛起了，美国要对付中国，而美国对付中国，它的一个这个逻辑呢，就是认为中国之所以追上它，就是因为中国从全球化里面得到太多的便宜，得到太多的养分，所以它要从这边切掉它啊，让中国不能够再壮大，所以它就开始反全球化，开始去全球化，开始逆全球化，就是最近我们大家看到这十年的左右都这么做的。啊，在这个情况下，这是一种遗憾嘛？就我中国好不容易从我自己转轨转到跟你主导的市场经济全球化，好不容易接上去了，你却反其道而行啊！这是非常大的遗憾，对中国对全世界都是一种遗憾，可惜。确实，这就是美国的自攻了。美国为了对付中国，不惜反全球化、去全球化，甚至是逆全球化，但效果似乎也很有限。中国崛起势头呢，照样似乎也没有受到太大影响。你讲的没错，所以我相信美国现在一定深感挫折啊！我怎么对付你，对付了半天好像没什么用啊，你还继续在崛起啊！不过我觉得更大的遗憾，就我前面提到的，你美国自己牺牲掉也就算了。你本来全球化对全球来讲是一件好事，是一个是一个红利，但你现在不惜因为对付中国要把自残啊，甚至于把全球的这个全球化都把它牺牲掉，这个太可惜了。这个是对全球化一个最大的挫折，也是对二战之后到现在为止的美国版全球化的一个重大的挫折。确实，如您所说，对全世界全人类来说都是令人相当惋惜和遗憾的事。那这该怎么办？如何来面对呢？那么对全球、对中国来讲，就不能让这个形势再继续下去啦！啊，就必须要阻止这个形势啦！我觉得这是中国今天啊必须要思考、必须要采取行动的时候了。您说的很有道理哦，必须要加以阻止、加以扭转。那具体该怎么来做呢？具体呢，首先呢，你美国既然要这样子，我们中国话讲的叫作践自己，那有什么办法呢？对吧？你要把自己主导的这个几十年的弄得好好的全球化啊，给废掉、给反掉、给逆全球化，那你要摔坏它，那算了，我也不管你了，是吧？那么为了中国自己，为了全世界大多数国家，我们就干脆另起炉灶，弄一个新全球化。啊，这个新全球化你也可以把它看作是一个中国版全球化，就你美国不要搞全球化了，随你便，无所谓的啊，破罐子破摔算了，我自己给全世界包括我中国在内创造一个新的全球化空间，叫做中国版全球化。好主意啊，这就是当仁不让舍我其谁啊，这才所谓的负责任的大国。但具体要该怎么做呢？首先呢，就照我刚才前面的一个架构，我们都知道中国一路走过来，改革开放走了45年，从一个发展中国家走到今天一个非常成熟的一个国家了，应该说经过了几个阶段啊，转轨、接轨、合轨。到了这个阶段之后，为了要布一个全球化的大局，我认为中国开始要布一个更大的一个架构，这个架构呢，我称之为最后一个轨，叫做铺轨。这个铺轨就是铺新全球化、中国版全球化的一个轨。所以铺上了以后，就有所谓的新全球化。但具体要铺什么呢？分阶段嘛，首先要提出一些这个新全球化，跟以前全球化不同的一些思维理念啊。举例来讲，啊，中国在几年前就正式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叫做人类命运共同体，是吧？这句话听起来好像很平凡，那实际上一点都不平凡，啊，因为过去的全球化都做不到这点，都没把全世界的人类都把它当作当作一家人来看待。啊，中国首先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啊，非常高的一个宗旨，就人类命运共同体。那么究竟要怎么去具体的推动跟落实呢？又有几个原则啊。中国国家领导人习近平在最近这几年连续提出了三个倡议。第一个是全球安全倡议啊，这个是着重在怎么样能够保障全世界的安全的。第二个是全球发展倡议啊，有了安全还不够啊，要安全之外还有发展啊。然后再提出第三个啊，在安全跟发展之后啊，要如何确保人类的文明啊越来越棒？所以有三个啊，这个全球发展倡议、全球安全倡议、全球发展跟全球文明倡议，这里面就整个基本的架构轮廓就比较出来，比较清楚了。所以中国版全球化一出手就是大格局哦，而且是体大资金。那么接下来呢？
接下来就是更具体的啊，一个落实了啊，比方说，现在大家比较熟悉的叫做"一带一路"啊，这个已经提出了，包括这个亚投行是吧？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然后呢，中国也联合了一众啊亚太地区国家啊，搞了一个 RCEP， 就是一个世界最大的一个经贸组织啊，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全球化的一个一步啊。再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具体的啊，比方像中欧班列啊，中国通过这个基础建设把亚洲跟欧洲啊，甚至将来有一天把非洲都连在一道啊，然后中国这个还有跟东南亚之间有泛亚铁路啊，也通过这种基础建设啊，把这个全世界这个主要的一些经济体都把它连在一道。我们可以看到啊，在中国这样的一个一步步这样做下去的话，包括刚才我们讲的这个金砖，也是概念啊，还有上海合作组织都是嘛。所以以我个人的观察，中国推动这个所谓中国版全球化呢，包括金砖这个组织已经搞起来了，这个已经是方兴未艾，这个气候已经形成了。就美国现在要打已经打不下去了，因为那个气候在那边了。啊，所以我觉得，美国作为大国，现在估计也只能看这个形势继续发展下去。我们就希望中国这个中国版的全球化能够取过去的美国版全球化啊，取而代之，然后带给全人类更多的新的希望。难怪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要批评中国，说中国是全球唯一一个有能力改变国际秩序的国家。布林肯的话仔细听好像是一种哀叹，但这是否呢也折射出一个世纪霸权的衰落呢？中国版全球化给全球带来了新希望和新期待，但它到底跟美国版以及英国版全球化又有怎样的一个差异？精彩观点马上进入评说新语。今天的评说新语实验生，我们聊什么话题？我们来谈谈全球化的 PK 啊，我们知道人类历史呢一路都在全球化啊，但是真正变成一个全球概念的全球化呢，我认为还是从英国的全球化开始，就十几世纪日不落国。但是英国的全球化，我们现在都知道它的历史呢，基本上它本质呢就是掠夺啊，靠什么掠夺呢？靠殖民主义啊，所以那个是一个，相对来讲是负面的一个全球化啊。然后到了美国二十世纪啊，美国不能再搞殖民主义了啊，但还是掠夺，它只是合法化的掠夺，变成一个巧取啊。我们可以看到美国到处在占全世界各国的便宜，其实还是掠夺。所以我们认为美国今天把全球化给自攻了，我觉得也是一件好事儿。啊，那么到二十一世纪，咱们现在看到中国正在提出一个新的全球化，这个全球化呢毫不一样了，就人类命运共同体，好吧？这个对全球带来了一个更好的一个希望，就是中国版全球化。所以我一开头就说，中国现在正在布局一个世局大棋，最终会决定中美世纪博弈的胜负，主要的关键就在于这啊。视频天下，关注天下，希望你喜欢，下周同一时间再会。